was dancing with my darling to the Tennessee waltz, when a new friend I happened to see. I introduced her to my loved one, and while they were dancing, my friend stole my sweetheart from me. I remember the night in the Tennessee waltz. Now I know just how much I have lost. Yes, I lost my little darling the night they were playing the beautiful Tennessee waltz. Back, 可是我觉得一个人转圈圈也不错啊。Tennessee Waltz， 我好喜欢这首1950年 Patti Page 他唱的歌。我在大学在 club 驻唱的时候呢，只要有客人想跳华尔兹，一定会点到这首歌。然后跟这首歌很像的还有一首叫 Changing Partners。 We were waltzing together to a dreamy melody when they called out Change Partners and you was away from me。虽然我不会跳华尔兹，可是每一当客人点这个歌，然后我在上面唱，然后看到下面的男男女女那样的纷纷的起舞，我觉得好美哦。所以我很喜欢听三拍的歌。那 Tennessee Waltz 呢，其实歌词的内容蛮哀怨的，就他在跟他的心爱的男朋友在跳华尔兹的时候，看到他一个闺蜜，结果闺蜜跟她男朋友在跳舞的时候反而把她男朋友抢走。那 Changing Partners 交换舞伴当然也是这个故事。这让我想起我的这些日子以来怎么都是那种横刀夺爱三角恋爱的这种悲剧呢。不过真的除了英文歌有很多三拍的歌，我自己的第一张唱片里面的一生情一生还也是三拍的。不该想你这么难分难离，因为我不跳舞哦。我后来才知道在很多的舞场里面听说这首三拍的歌非常的点播率非常的高。那其实除了英文歌，国语老歌也很多三拍的，我也都很喜欢。像之前我唱过《蓝色的梦》，昨夜第一场蓝色的梦，还有一首我也很喜欢的歌《月满西楼》。这正是花开时候，露是胭脂出头，喜悦间殷勤相守，莫让花儿消瘦。我真的很喜欢三拍的歌，我常常梦到我就是穿这种蓬裙，然后就在那种 ballroom 里面翩翩的起舞。虽然我不会跳这种华尔兹啊或 tango 啊什么，可是我常做到这种梦。
在我2009年《勇敢幸福》的专辑里面，也有一首《爱不执着》，也是三拍的歌，我觉得非常好听，大家应该没什么印象。我们今天就来听听看这首《爱不执着》。留下苍白的轮廓。